叮铃叮，我是铃铛奶奶。我今天要教小朋友做的是儿童的风筝，需要的是一张 A4 的纸，2个颜色不同的纸，小张的，然后胶带、订书机、笔、剪刀跟120公分的线以及打洞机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做啦。先把 A4 的纸对折，对折好了之后，就把这个角拉到这个点上，扔中心点的位置，这边也一样，拉到它的中心点。如果不知道哪里是中心点，那我们可以在这边稍微压一下，找出这个中心点出来。OK， 我们把这个拉过来，中心点，这个也拉过来，这个中心点，就点在它的中心点，两边都在它中心点的位置。然后我们用订书机把它订起来。好，我们这个呢，对折。成为剪出，可以再剪小一点，剪出一个嘴型的样子，小鸟嘴巴形状的样子，就差不多是这个三角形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贴上胶带，双面胶。奶奶是很喜欢双面胶的，我什么东西都用双面胶。如果你没有双面胶，用胶水也是可以的。然后呢，贴在这边，有没有？嘴巴的形状就出来了。然后呢，这张纸呢也是一样，我们就剪出一个尾巴的样子。就尾巴长什么样子呢？它就是这样歪歪的，然后尖尖的。各种形状的尾巴都可以，大概就是差不多是这个样子，哈，一样双面胶，双面胶把它贴起来，翅膀就要贴2面了，因为它会有2面的粘合点。好，连在这个地方，哈，哎，尾巴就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就要画上眼睛，两边都画上眼睛。OK， 你看，小鸟的样子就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在订书机这个附近呢，打上一个洞。没有洞的小朋友呢，可以没有打洞机的小朋友，可以用剪刀把它剪一个小小的洞，就这样。然后呢，120公分的长的，大概120公分的长的绳子，我们就在这边绑起来。我们的风筝就完成了。好，这是今天教大家的小鸟风筝。奶奶要去放风筝了，小朋友拜拜，叮铃叮。